对了，我还要提醒你一下，夜深人静的时候，你躺在沙发上，家里呢现在有84只蟑螂，万一它晚上爬呀爬呀爬呀爬，就爬到沙发上去了，保重。 你不会一晚没睡吧？哎呦，我吓唬你的，那好端端的蟑螂怎么可能上沙发？你害虫上心看多了你。你去哪儿？我去给你买杀虫药啊，免得又把你憋出病来。那我也去。我自己去就可以了。我不是担心你，我是担心我自己。 用这个。 我跟你讲，这个包装好，花里胡哨的，但其实并不好用。这个朴实无华，杀虫肯定好。就这个，走走走。那就两个都买，看哪个更好使。 满意了吧，胆小鬼！你手机借我用下。干什么？传点东西。 程序代码时效只有30分钟，30分钟之后它会自己不见。我告诉你啊，我今天有一天的工作忙得很，你就好好待在家里，什么都别干，听见了没？
听说了没有啊？总裁已经挂掉了。从哪里听说的？嘘，公司论坛的八卦小组都在疯传，凌氏集团的上层怕影响公司股价，一直都没有对外公布这个消息。但是股东大会已经暗暗开始筹备了。那总裁要是真的挂了，咱们不都得走人啊？我偷偷告诉你啊，你可别告诉别人。听说菲特在招人，咱们还是早做打算吧。凌氏集团的总裁凌月坠海失踪，至今已有半月。凌氏旗下的 New Way 也是风波不断，研发的技术差点。青天大猛料，总裁已经回不来了。凌氏集团正在暗中准备葬礼。本台记者找到 New Way 现在的负责人求证。对于网上流传的不实消息，我们已经找了律师帮助，我们将会用法律的手段来维护自己的权益。也请各位媒体记者朋友们不要再胡乱揣测。